中共反恐却反出新疆恐怖组织。各位听众好，今天是2018年9月7日，美国之音报道。维族人罗山·阿巴斯是在美国为维族人争取权益的同一个声音、同一个行动倡议的创办人。他在美国华盛顿智库哈格逊研究所举行题为《中国的反恐战争与新疆的人权紧急状况》研讨会上，以自己家人的经历告诉在场观众中共在新疆的所谓反恐和维稳行动给维族人带来的灾难，并呼吁世界对中国政府在新疆的暴行发音，并采取共同的行动。罗山·阿巴斯说，我的公公婆婆他们今年分别69岁和71岁，一个是农民，一个是家庭主妇，他们的三个女儿、儿媳以及女儿的丈夫们，他们都是农民，还有他们的孩子，从2017年年4月以来，一直杳无音信。我丈夫和我到现在为止也无法找到我的公婆以及整个家庭的下落。我们担心他们都被送进了这些内部的集中营。我们也不知道我丈夫的14名侄子和侄女在哪里。他们的年龄分别在3岁到22岁不等。我们担心他们中的大部分被送到了中国内部的孤儿院。我们还听说我丈夫的一个兄弟被判刑入狱20年。随着中国一带一路政策的推进，新疆在地缘政治中的重要性再次凸显，新疆的稳定也因此对中国政府至关重要。观察人士指出，中国政府目前在新疆执行的高压维稳政策已经引发维吾尔人的人权危机。哈格逊研究所高级研究员埃里克·布朗在同一个研讨会上说，自中国政府开始在新疆发动反恐战争以来，已经成为中国最戒备森严的地区。他说，过去的16年里，中国共产党向中国人民以及全世界宣布他们在维吾尔人的家乡，一般人称新疆，维族人称为东突厥斯坦的地方发动反恐战争。新疆自此成为中国戒备最为森严、监视最严重的堡垒。大约有100万维族人被关押在共产党今年以来设立的再教育营接受再教育。他们遭受酷刑、不良医治和其他权益被侵犯的事情。在联合国日内瓦人权委员会定期审议中国人权状况会议开幕之际，联合国的专家也接受了百万维族人被关押接受再教育说法。另有200万人白天在接受政治洗脑，晚上回家。中国政府反驳了这种说法。一位中国官员在联合国说，新疆各族人民安居乐业，上百万维族人被拘押在再教育中心的说法不符合事实，只有为轻微犯罪的人设立的职业技能教育中心。阿巴斯说，中国称这些营地为职业培训，但是根据目击者的说法以及新闻报道，这个职业培训不仅意味着武装警察、拥挤的房间、营养不良、脱水、可怕的卫生条件，还意味着被连根拔起，离开家和家人，意味着消灭你的文化、认同和宗教，意味着被迫接受他们的说法，意味着精神和肉体上的侵犯。听起来，我描绘的是一个集中营，不是吗？除此之外，自中共强硬派领导人陈全国2016年夏天出任新疆自治区党委书记以来，新疆的安保也再度升级。在研讨会上，专家们也说，高科技监控已经渗透到当地人日常生活的各个角落。肖恩·罗伯茨是乔治华盛顿大学的副教授。1990年代开始，罗伯茨专门研究中亚和中国的维吾尔族。他认为，新疆的反恐其实是中国共产党政府自我应验的一个预言。罗伯茨这样解释，他说，在公共政策领域，政府先是对某件事做出了错误的分析，然后这些的分析导致了错误行动，而最终这个行动导致分析成为现实。他说，如何解释中国反恐的叙述，我的总体看法是，2001年在新疆维吾尔自治区基本上是没有可行的暴力谋叛。当然，那里有不满，一些维族人也确实有分离的意向，但是那里并不存在有组织的反叛，也没有有组织的推动。但是今天已经存在真正的维族人的军队，他们在接受培训。我与在叙利亚的一些维族人交谈，他们是从土耳其来的。他们都说，他们的总体目标就是有能力与中国打一场战争。
罗伯茨说 ,2001 年美国发生911恐怖袭击事件后，中国随后推进反恐宣传活动，声称受到来自维族恐怖分子的威胁，希望把新疆的分离主义运动纳入全球的反恐运动中。中国宣称新疆1990年代发生的所有反叛活动都是恐怖活动，但这带来了问题。他举例说，他自己的研究显示，被中国政府称为恐怖势力的东突厥斯坦伊斯兰运动，在1990年代其实只是一个很小的组织，虽然在阿富汗接受培训，并希望在中国新疆发动反叛活动，但是并不太成功，而且这个组织2003年在其领导人死亡后而寿终正寝。但是，中国的反恐宣传并没有停止。罗伯茨认为，后来在叙利亚崛起的突厥斯坦伊斯兰党与中国在2000年代的反恐行动的打压不无关系，特别是2009年之后。2009年新疆乌鲁木齐发生大规模的暴力和骚乱事件后，中国加强在新疆的维稳行动，很多维族人被迫通过东南亚离开新疆进入土耳其，最后到达叙利亚。在那里，很多人真的受训成为恐怖分子，并誓言要打回中国。他说，目前突厥斯坦伊斯兰党不仅是真实存在的恐怖组织，而且拥有自己的军队。中国政府在新疆地区严重违反人权的指称，也引起美国国会议员的关注。日前，美国国会参众两院两大政党籍的十多名议员日前联名写信给美国国务院和财政部，要求对在中国新疆地区严重违反人权的共产党高级官员迅速实施制裁。以上是民进广播电台所做的整理报道，谢谢收听。美国经济强劲，贸易逆差创新高。各位听众好，今天是2018年9月7日，美国之音报道。美国7月贸易赤字连续第二个月扩大，美国对中国的贸易逆差创下新高。一些经济分析人士表示，贸易逆差扩大符合预期，显示出美国经济的强劲。美国商务部公布的数据显示，美国贸易赤字7月较上月增长 9.5%，达到501亿美元，出口下跌 1%， 降至2111亿美元，主要因大豆和民用飞机的出口下降。7月进口上升 0.9%， 达约2600亿美元。这是美国贸易赤字连续第二个月扩大，创下5个月来的新高。从国别和地区上来看，美国对中国的货物贸易逆差在贸易战阴云中未降反升，上涨 10%， 达到创纪录的368亿美元。美国和欧盟之间的贸易逆差也创下新高，较上月激增 50%， 达到176亿美元。不过美国对墨西哥的贸易逆差则是从74亿美元降至55亿美元。特朗普总统执政后采取加征关税政策，美国因此与欧盟、加拿大、墨西哥和中国陷入贸易冲突，而与中国的贸易争端不断升级。华盛顿智库彼得森国际经济研究所高级研究员加里·哈夫鲍尔对美国之音说，关税的影响还不太会在7月的数据中显现出来，关税有影响的话还要3到4个月才会显现，这是为什么有关税逆差还扩大的一个驱动原因。另一方面，美国经济强劲，美元比其他货币更坚挺，也是促使进口大于出口的原因。美国金融服务集团副总裁高级经济师叶文斌表示，美国国内消费者指数达2000年以来新高。他对美国之音说，美国国内的经济周期是比较旺盛的时期，虽然关税提高了进口品的价格，但是美国国内的需求还是很足，美国的进口商还是需要中国的进口品，很多公司的经营是计划好的，很难改变公司从哪里采购的计划与策略。美国已经对价值500亿美元的中国商品加征关税，并表示将再对价值2000亿美元的中国商品加征关税。商务部7月贸易数据的公布正好落在新一轮关税措施征求公众意见截止时间的前一天。彭博社曾报道说，特朗普总统计划在征求意见结束不久后就对2000亿中国商品实施关税。
三菱日联金融集团首席经济学家克里斯·卢普契对路透社说，美国仍然没有得到公平贸易，这只能意味着一件事，特朗普总统将会对另外价值2000亿美元的中国商品实施关税。华盛顿智库彼得森国际经济研究所高级研究员加里·哈夫鲍尔认为，新一轮关税措施可能不会马上实施。他说，我猜测他不会在美国11月中期选举前推进这类关税，至少不会是 25% 的高关税，也许不会是所有2000亿商品，因为涉及面太广，关税额度也太高，我认为如果实施会影响美国的经济和金融市场。因此我认为他不会在选举前实施，也许12月明年1月，但不是现在。特朗普总统表示，加征关税是因为中国等国占了美国太多便宜，关税措施是为了让美国有公平的贸易协议，保护美国企业和工人，改善赤字，让美国经济进入可持续的高速发展轨道。一些经济学家认为，贸易逆差是美国的经济现状，贸易政策难以改变。哈夫鲍尔认为，贸易逆差并不一定是坏事，而是显示出美国经济和美元的强劲。叶文斌预计，美国的贸易赤字在下半年还会继续扩大。他说，这是因为财政刺激政策拉大需求，但美国的产出涨得没有需求那么快，美国的经济周期比国外的要强劲，所以美国的进口也会涨得比美国的出口快，而且美元汇率在过去几个月当中明显的升值了，这也影响到美国的赤字。他说，美国金融服务集团的预测是，加上贸易赤字的因素，美国下半年经济还会保持目前 3% 左右的增长势头。以上是民进广播电台所做的整理报道，谢谢收听。中国外交霸凌做法粗糙。各位听众好，今天是2018年9月7日，自由亚洲电台报道。中国在日本关西的领事馆租用车辆转运滞留在当地的华人，但却传出消息说，想要上车的台湾游客必须首先确认自己是中国人。另一方面，世界上最小的国家之一，太平洋岛国瑙鲁，近日因举办太平岛国论坛和中国代表发生争执。该国总统指责中国官员非常无礼，欺负小国家，要求中国政府道歉。在台风飞燕肆虐下，日本大阪关西地区洪水泛滥，大批班机取消。香港英文南华早报引述中国媒体的报道说，当地滞留了约700名来自中国大陆和约500名来自台湾的游客。中国领事馆租用车辆转移滞留在当地机场的中国人，如果台湾旅客也想上车，则必须确认自己是中国人。不过随后有中国媒体报道说，这是台湾绿色媒体的恶意炒作，中国方面并未要求台湾游客澄清身份。在美国的独立评论人士刘平表示，如果该消息属实，那么中国表现非常小家子气，效果可能适得其反。他说，小家子气来形容是很恰当的，我真希望这不是真的。圣经上说，雨落到好人头上，也落到坏人头上。当天灾来的时候，应该同舟共济，不要提政治。另外，今年举行的第30届太平洋岛国论坛期间，主办国瑙鲁和中国发生了多次争执。美联社报道说，作为对话伙伴的中国代表坚持在会员国负责人谈话前发言，但遭到会议主席瑙鲁总统瓦卡的拒绝，因此在绕场一周后离场抗议。法新社引述瑙鲁总统瓦卡的话说，这位中国的代表非常坚持，而且很无礼，耽搁了领导人会议数分钟，而他只是个普通官员。瓦卡质问，这位中国官员敢不敢在中国领导人面前做同样的事情，他认为中国是在霸凌小国。美国圣汤姆斯大学政治学助理教授叶耀元认为，在场中国官员没有遵照会议方的安排，表现不合礼仪。他说，任何一个论坛会议都有自己的议程，你不尊重议程，去抢麦克风，其实就是展现自己的跋扈，不尊重议程，也不尊重规则，别人会怎么看你？
中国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在被问到此事时，则指责瑙鲁上演了一出拙劣的闹剧，并奉劝瑙鲁认清形势，纠正错误，不要逆历史潮流而动。太平洋岛国瑙鲁只有24平方公里，人口仅1万多人，也是台湾仅存不多的邦交国中的一个。叶教授表示，这次瑙鲁和中国的争执以及中国政府的高调表态显然与此有关。瑙鲁是台湾邦交国，和台湾关系非常好，这个可能和一个中国框架下的做法有关。由于瑙鲁和中国的规模实在差距太大，因此中国的强硬态度引来了诸多关注。叶教授认为，中国的高调显然意在强化打压台湾以及邦交国，不过他也认为中国官员的做法过于粗糙。叶教授说，这种事情只会伤了自己的国格，这个需要一个有关核心体系的教育过程，否则只能让外国人看中国政府的笑话。在记者会上，瑙鲁总统瓦卡要求中国正式道歉，中国外交部拒绝道歉，否认中国欺负小国，并指责瑙鲁是无理取闹。以上是民进广播电台所做的整理报道，谢谢收听。习近平统治下失踪现象加剧。各位听众好，今天是2018年9月7日，法国广播电台报道。有一则消息，深陷阴阳合同消失已近百日的演员范冰冰持有的股票股价腰斩，可是范冰冰人在哪里，谁也不清楚。网上有人讥讽，今日范冰冰，明日钱冰冰，张三李四王麻子，说失踪就失踪。又有消息称，范冰冰可能交足税后，华丽脱身。又有网友反问，那又怎么样？被失踪被释放之间，显示的都是权力的傲慢，说抓就抓，说放就放。范冰冰是明星，自然惹眼球。其实，许多观察人士早就注意到，在中国，习近平执政后，失踪现象在扩大，在弥散。临时性被失踪更已近似制度化。每逢重要日子，包括中非峰会期间，一些人就会临时性被失踪，被旅游。失踪这件事，猛看起来像演戏，只是这出戏很残忍。人们创造了一个词汇描述这一现象，叫被失踪。胡温时代，被失踪的对象一般而言是人权斗士、维权律师、敢言人士。目前这类被失踪的最典型人士是律师王全章，消失千日之后，官方才偷偷摸摸放出一些风声。最恐怖的集体失踪案是香港铜锣湾书店五人失踪案，后来逃生者揭发，那是一场中国公安制造的土匪绑劫案。桂明海是在泰国度假村被劫持走的。劫持他们的原因据说是出版了有关习近平和他的情人们的轶事。香港出这类揭露中南海秘籍的书籍多多，过去多年存在，习近平治下不能容忍。失踪现象渐渐扩大到全社会、全阶层，不管你钱有多少、名声多响亮，甚至官阶很高，你都有随时失踪的可能。王岐山反贪开始，例行双规，令官员不寒而栗，早上还在开会，风光无限，突然，会议中间，来了几个类似明代东厂的纪检大员，谈话，把人带到深山，弄得一些官员生不如死，这些年不断发生的中共官员坠楼现象，即由此而来。然后就是商人、巨富、大股。萧建华亿万之身，一夜之间从香港富贵乡消失，至今生死不明，据说是他这只白手套惹的祸。富翁中，郭文贵算是深知情形，早早逃亡上算，还可以在纽约第五大道跟北京对着骂，并且提出一个3年计划。海航一号人物王健，今年在法国普罗旺斯一座山村陶醉于山野之美时，从矮墙上坠落而死。海航卷入几千亿难以偿付重债，以及海航与中共高官王岐山的特殊关系，给这一意外之死蒙上浓重的阴影。连明星演员也在劫难逃，范冰冰去年还在戛纳当评委风光，今年被指偷税漏税，后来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是在被调查，还是被抓押？消失百日，是自己躲了起来，还是被抓了起来？生死难明。贪官被抓起来了，不少人庆贺，问题是抓了一个，还有一群，为何单抓此，不抓彼？这便引起人们质疑，这是权斗，还是阴谋？
正常社会，有问题的查问题，涉罪的上法庭问罪，何须偷偷摸摸，让人虽生有死，半死不活，是因为抓人的害怕被抓的，抓人抓的无理，才如此鬼祟。一些观察家分析，家法横行，党法专政，一人天下，人人自危。且不管你位置多高，名声多响，都会被残酷而无法无天的权力吞噬，而昨日吞噬他人的人，比如那位号称政法王的周永康之类，没料到有一天也会被吞噬。谁都没有保障，曾为高官者也难以自保。上海高院副院长潘福仁入狱后，连家人探望都难以实现，律师周泽律师在南昌公安监管医院见了他。他说，办案人员威胁他，知道王林怎么死的，徐明怎么死的，他要求公开审判，最好庭审直播，他的律师告诉他，公开审判最多允许三五亲属旁听，其他旁听的席位都是官方安排的听众，不会有公众。潘夫人叹了一口气说，怎么会这样，这还是一个法治社会吗？律师反问，你干过那么多年法院院长，难道不知道吗？潘夫人告诉律师，他当初当院长也搞过这样的刑事审判，网民发推质疑曾经的上海高院副院长潘夫人，他说，当你掌控法律大权时，为什么不想象什么是法治社会？又是怎么对待维权律师？是怎么搞假公开审理？怎么无数次宣称中国绝不能司法独立的？另外一位网民质疑潘当院长期间裁判了多少冤案，构陷良心犯多少次，网判访民多少人，剥夺公民旁听权多少次，吃完原告吃被告多少次，现在轮到他喊冤了，晚了。还有人笑说，潘夫人连薄熙来那点准庭审公审的条件都享受不到，但是潘夫人至少没有失踪。以上是民进广播电台所做的整理报道，谢谢收听。肯尼亚警方搜查中国国际电视台非洲总部。各位听众好，今天是2018年9月7日，德国之声报道。中国环球电视网位于内罗毕的非洲总部遭警方突击搜查，多名员工被短暂羁押。中国大使馆表示，此次行动与肯尼亚警方打击非法移民的专项整治有关，但是被暂押的中国员工都持有效证件，警方系过度执法。手机拍摄的现场画面显示，一些持枪的便衣警察将中国员工押送入警车，其他国籍的员工也被要求出示证件或一同前往警察局。一名非中国籍员工对法新社表示，警察拿着自动步枪非常可怕。肯尼亚警察副总监布瓦内对媒体表示，警方搜查中国环球电视网的行动是近期打击非法移民专项整治的一部分。他透露，这些被拘捕的中国员工后来被核实都有合法居住证件，因此获释。非洲总部的一名员工对德国之声表示，我台暂时没有任何可以披露的信息。中国驻肯尼亚大使馆周四发表了一份声明，透露一共有13名中国公民在周三的行动中短暂被捕，其中8人为员工，还有5人为同一大楼内其他公司的中国员工。声明表示，一直要求在该国的中资企业以及中国几个人遵守当地法律，尊重当地警方的合法行为。大使馆方面同时也强调，持有合法居住工作证件的中国公民不应被警方拘捕。声明还指出，类似事件近期已经发生过多次，大使馆已经通过外交渠道向肯尼亚方面表示了关切。大使馆一名发言人在电话中向德国之声表示，警方在行动中并没有当场查验这13名中国公民的证件，而是先将他们押送至警察局后才要求出示证件，一旦核实这些中国人都有合法居留身份后，就没有理由再将他们拘押，立刻就放了人。这名发言人认为，肯尼亚警方的此次行动系过度执法。同时，他还对一些肯尼亚当地媒体无端炒作中国员工非法移民表示不满，并指出，我们大使馆在发表了正式声明后，事实真相立刻明朗，肯尼亚一些媒体的炒作也就马上停止了。
目前，肯尼亚警方正在开展为期60天的打击非法移民专项整治运动。就在上星期，该国内政部还设立了一部热线电话，呼吁公众举报非法移民。法新社还报道称，目前所有在肯尼亚居住的外国公民都被要求重新提交审核居留许可，办理这一手续非常费力，耗时可以高达8小时。人权组织大赦国际也发布声明，对肯尼亚当局设立举报热线电话的做法表示不安，认为这会触发肯尼亚民众的仇外情绪。在肯尼亚当地报刊的网页上，许多肯尼亚网民在相关新闻下发表了措辞激烈的评论，要求中国小矮猪滚回中国去。网民指责中国人偷走我们的大象，偷吃我们的青蛙和我们的狗。还有网民对中国员工因持有合法证件而重获释放表示不满，认为肯尼亚政府怎么可以向这些破坏我国环境、掠夺我国资源的中国人发放合法居住证件。只有极少部分的留言评论不含仇外反华观点。还有一条有关肯尼亚华人的负面新闻被当地媒体广泛报道。一名在该国经营摩托车行的刘姓中国男子，在威胁要解雇一名肯尼亚员工时，将肯尼亚人比作猴子，对总统肯亚塔出言不逊，还声称又穷又黑又臭的肯尼亚人不敢拿他怎么样，他在肯尼亚唯一想做的只是赚钱。他的这段谩骂被车行员工偷偷拍摄下来并上传网络，时间点大约就在总部被搜查后几个小时。肯尼亚当局拘捕了这名刘姓男子，移民局也吊销了其居留签证和工作许可，将以发表种族主义言论为由驱逐其出境。早些时候，总统肯亚塔刚刚访问了中国，参加了中非合作论坛峰会，共同见证了一系列双边合作文件的签署。以上是民进广播电台所做的整理报道，谢谢收听。下面我们来学习一下如何在安卓系统下下载并使用民进之声 APP。 首先进入安卓手机或平板电脑的 Play Store， 在最上方搜索栏输入民进之声汉语拼音或者中文，之后您就会看到民进之声 APP 的图标，点击图标右边的下载标志，软件就会自动下载到您的桌面上。回到手机桌面，找到民进之声的图标，点击并进入民进之声 APP。 进入民进之声 APP 后，您会看到在最上面有四个选项，分别是广播、随选播放、热门排行和击赏。广播一栏是正在实时播出的民进节目，随选播放一栏是民进节目的列表，热门排行一栏是民进24小时3天到一周时间内最受欢迎的节目。在最右边的击赏一栏，您可以选择不同的打赏金额来支持民进。下载民进之声 APP， 随时随地了解全球大事。下面我们来学习一下如何在苹果 iOS 系统下下载并使用民进之声 APP。 首先进入您手机的 App Store， 也就是苹果应用商店，在搜索栏输入民进之声汉语拼音或者中文，之后您就会看到民进之声 APP 的图标，点击图标右上角的云状下载标志，软件就会自动下载到您的手机桌面上。您可以选择下载之后立即点击 Open 打开民进之声 APP。 进入民进之声 APP 后，您会看到在最上面有三个选项，分别是广播、随选播放和热门排行。广播一栏是正在实时播出的民进节目，随选播放一栏是民进节目的列表，点击随选清单右边的倒三角形，您会看到民进所有栏目的名称，选择你想收听的栏目，比如民进的英文新闻 News Always On， 您就可以专门收听一个栏目的节目。热门排行一栏是民进24小时3天到一周时间内最受欢迎的节目，在这一栏，您可以找到民进观众最关注的节目。
明镜之声 APP 还有一个功能，就是可以连接到明镜的 YouTube 频道观看视频。具体方法是点击明镜之声 APP 左上角的目录标志，会出现一个菜单，在菜单的最后一行是订阅明镜选项，明镜之声 APP 会自动连接到明镜火拍的视频主页，在这里您就可以收看到明镜火拍的所有节目。下载明镜之声 APP， 随时随地了解全球大事，中国与世界每时每刻的变化。随时随地可以听到，请您立即下载明镜之声 APP， 您的随身收音机。